相信你一定看到过这样的画面：金刚手撕两只霸王龙，依然游刃有余。这头恐怖直立猿的雄姿啊，令人记忆犹新。今天大魔王带你阅遍远古洪荒，一览史前岁月，认识这个金刚的原型巨猿。巨猿属名 Gigantopithecus。说起它的发现啊，可以说是相当巧合。上个世纪30年代，一位德国冯孔尼华来到我国的香港，被中药铺吸引了他发现了一种名叫龙骨的药材中有大量的化石，其中就包括了几枚巨大的灵长类动物牙齿化石。经过一番研究后啊，这个学者确定它就是一种大型的灵长类动物，于是就把它命名为巨猿。这种动物体型巨大，就连它的一枚臼齿都比人类的大了足足5倍啊！根据找到了一块下颌骨，古生物学家推测巨猿的身高可达3米啊，体重超过500千克，堪称迷你版的金刚。它能像人类一样用2足行走，扁平的长相，平平无奇的面容，其双目向前，嘴巴向前突出，鼻孔微张，上面附着着有大量的肌肉。在巨猿的大脑袋下也是宽阔强壮的身体，四肢的力量同样不容小觑。研究表明，巨猿关系和猩猩比较接近，于是美国古生物学家团队就参考了猩猩的样貌，进而复原了这个200万年前的野外之王。看到这种巨兽的逼真面貌毕竟因为体重原因，巨猿无法上树躲过猛兽袭击。那这个500千克的动物它吃啥呢？200万年前的亚洲东南部的亚热带雨林中，巨猿会组成群体在林间活动。它的牙齿平坦宽阔，但因为其下巴又深又结实，古生物学家对牙齿的检测中显示了竹子、果子的成分。熊猫听了直呼内行你这和俺吃一样东西，干素的。正是因为这个食素的习惯，使得巨猿并不是有很强的攻击性。但是我不犯人，也并不代表人不犯我，仍然会有老虎之类的敌人袭击。但兔子急了还咬人呢，更何况是一只半吨的巨兽。最终巨猿凭借体型优势，把华南虎驱逐出了自己的领地。然而在30万年前，巨猿还是灭绝了，失去踪迹。对于消失的原因一时众说纷纭。即使从牙齿和下颌骨的信息很少，古生物学家还是推测出了巨猿灭绝的真相，那就是碳的同位素。不同种类的植物在光合作用会产生不同比例的碳同位素，同时也取决于它们的这个所处的环境。这些植物被吃它们的动物吸收，因此通过研究巨猿牙齿的化学性质，研究人员分辨出巨猿吃生活在凉爽潮湿森林生长的植物。它们像现在的猩猩一样喜欢森林生活。可冰川时代的到来，栖息地发生了变化，草原膨胀，森林萎缩，进退之间，随着冰层的膨胀，失去了庇护之地的巨猿消失了。但是有人曾在喜马拉雅山见过类似巨大的毛茸茸的怪物，人们推测会不会是巨猿？证据现实只是痴人说梦，毕竟对吃惯了竹子的巨猿雪山怎么可能存活呢？与其对已经逝去的生物缅怀，倒不如多留些怜悯，给予处在灭绝边缘的动物。生活在苏门答腊丛林的红毛猩猩，几十年来，他们的森林家园因为伐木和野火的出现濒临灭绝，为人类的利益买单。如果无法及时止损，未来的下一代说不定真的就只能在电影里看巨猿大战霸王龙的情景了。于是后人云：曾闻巨猿漫林阴，勇斗猛虎与兽群，不料一朝气候变，仅剩头骨无踪寻。